这豇豆都老了，要打籽儿了。妈来摘苦瓜来了，滴了嘟噜太多了，太好了，摘不了，老下雨，太瞎了，给别人得了，皮穗苞米，一会儿炖菜搁里头。来个大茄子，我妈做饭了，糊苞米碴子饭。哎呀，高粱米饭呢，说错了，再添点水，打点土豆皮。我妈炖的茄子、土豆还有苞米。接锅了，真好啊。高粱米饭好了，添点凉水。高粱米饭，开饭了，老铁们！我妈煮的高粱米饭，炖的茄子、土豆，还有粉条、黄瓜、辣椒，还有大葱。也不了。